哥，浪哥，别打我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快到新赛季了，赶紧冲冲分。哎，这皮肤，这名字，这不是浪哥吗？上次狼人杀害了我，我直接装高冷不理会浪哥，看看他什么反应。你好坏哟！这么久没说话，不会是没认出我吧？小王子是你吗？看来还没完全认出来，正好欺负一下浪哥。怎么还把我抱了起来？看来是认出我了。不行，我得假装不认识，不然没法欺负了。我直接拔腿就跑。浪哥，我来给你一个退步，反正没认出我，我得好好欺负一下浪哥。被我给了个退步，跑这么慢，我再嘲讽一下，拿我没办法吧，浪哥。臭不要脸！这是想给我起步？哎，不对，还好我反应快，没得逞吧？看来是刚刚欺负的力度还不够呀。好玩好玩，我的好浪哥。我打完就跑，零了零了零了，不痛不痛，可算到决赛了。浪哥果然被我激怒了，吃我一香蕉皮，浪哥内心肯定很开心，刺激，还想淘汰我。看不见走位走位，黑手怎么下手这么狠啊？太残暴了，我也要反击了。我去，完蛋了！芭比 Q 了，完了完了！浪哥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小子不得了，吃我一击！浪哥，浪哥，别打了，我知道错了。浪哥，你听我解释。说说吧，你错在哪里了？我哪里错了？我才没错呢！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